在地人在地情來看，這個土庫是雲林縣較早發展着皮克球這類運動的鄉鎮，嘛吸引着大細漢朋友共同來參與。立委張家軍、丁學忠等嘛邀請着運動部長李陽來到土庫體驗着皮克球，嘛希望透過中央甲地方的合作，打造更加完善的運動場所。皮克球運動是非3歲到99歲攏會當經常拍球運動。土庫鎮是雲林縣較早發展皮克球運動的鄉鎮，為着讓鄉親會當有愈完善的所在拍球，立委邀請運動部長李陽來到土庫鎮視察，希望中央會當支持地方的運動發展。我們可能明年的2027要接亞洲地區青少年比賽，這次在泰國已經有500多人參加。中華民國皮克球協會嘛講，若是有愈濟空間，主管導入皮克球未來大型比賽，麥當來到台灣舉辦。不管是樂齡人口，還是我們青少年，剛剛有講到，我們都非常重視。那剛剛理事長也有提到，這也是我們一直希望運動部成立之後，可以讓更多人民參與到運動的最重要的一部分。透過各單位協助推動運動風氣，讓鄉親愈來愈空間。